渔夫捕到一条人鱼，一斧子下去，美人鱼被切成了两半，鱼尾值钱，当然留下，上半身就没什么用了，扔进船舱自生自灭。却不料这仅剩的人鱼的上半身是最为致命的。两名渔夫正在捕鱼，渔网猛然动了一起下，看来是一个大家伙，可拉上来却傻了眼，竟然是一条美人鱼，真的是价值连城，尤其是这人鱼的尾巴。一个渔夫转身去拿斧头，却没想到人鱼一个翻滚直接翻下了船，另一名渔夫也被拖下了水，他狂叫着救命，船上的渔夫没去救人，直接开枪，他一定要拿回他的鱼尾，哪怕有可能打中同伴。人鱼也被枪声吓坏，分不清方向，又一头又撞进了渔网里，被渔夫重新捞了上来。这次渔夫直接把人鱼倒吊起来，防止他再次逃脱，看来是学聪明了。而与此同时，一个在附近游玩的男人目睹了一切，他小心翼翼地潜到船上躲在一边，而此时渔夫已经拿起了斧子，阻止已经来不及。人鱼发出尖锐的嘶鸣，但这并没有唤醒渔夫半分怜悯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尾巴断掉。渔夫将鱼尾挂在了钩子上，没用的上半身直接扔了，掉进了堆满臭鱼烂虾的船舱里，尘埃落定。渔夫此时也终于发现了这个登船的不速之客，陌生男人陪笑表示自己想买下这美人鱼，价格多少都无所谓。渔夫心动了，可正当他思考时，在挂着的鱼尾却突然掉了下去，他连忙跑出来查看，万幸挂在鱼尾上的钩子还在，没有丢，可他还没放松下来，一斧子就劈了下来，就这样丢了性命。眼看渔夫断了气，男人径直来到了船舱，他看了一眼美人鱼，万幸还有气，于是给他泼了一桶水，便重新盖上了盖子，人鱼的救了。却不知这个男人是个更可怕的家伙，表面上他是一家精神病院的院长，实际上则是一个喜欢诡异实验的怪人。他打算用美人鱼的上半身来做实验，而结果也没让他失望。在他的培养下，他惊讶地发现人鱼的恢复能力强到可怕，美人鱼被砍掉了尾巴，为了适应没有水的陆地，竟长出了一双人类的腿，只是骨骼畸形，完全不能行走。院长随即将他带到了精神病院，而这个医院也十分特殊，病人都是女性，可实际上大多不算是人类。美人鱼在刚到这里就发现了精神病院的一个隐藏人物，一位幽灵，她成了美人鱼的第一个好友。幽灵帮她找了一个轮椅，让她能够自由活动，而保姆阿姨也十分心疼美人鱼，眼看人鱼闷闷不乐，便拿着一些玩具逗她玩开心，却意外发现这个美人鱼居然会手语，似乎在比划着什么，保姆完全不懂，便立即报告院长，院长却告诉他不要多管闲事，但保姆并没有放弃，出于同情和好奇，他找来了一个手语翻译，趁着晚上停电，将所有人都聚在一起，打算和美人鱼好好谈谈。通过翻译，他也得知了人鱼的意思，我是一条人鱼，必须要回到大海，否则就会死去，这分明就是逃走的借口。很快院长知道了这件事，他将美人鱼扔进地下室以示惩罚，而其他女孩们很担心美人鱼，于是他们派了一个女孩来地下室救鱼，可当她来到地下室才发现这里都是齐腰的积水。随后她隐约听到有人在叫自己的名字，连忙走过去查看，却发现这里到处关押着院长实验留下来的残次品，随后两只凶猛的狗猛地窜出，直接取走了她的性命。而另一方面，美人鱼却凭强大的生命力强撑着身体从地下室爬了出来，这再一次引起了院长的兴趣，便允许她活下来。随后的日子，美人鱼在女孩们和保姆的帮助下学会了一些单词，开始能够和他人交流。渔夫钓上了一条美人鱼，砍断了她的尾巴，却不料她未为适应陆地长出了双腿，还也渐渐学会了走路，这让她重燃起了逃走的想法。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她打碎玻璃窗，带几个女孩逃出了这个监牢。她来到了一处小河旁，美人鱼一头扎了进去，她自由了，可女孩们却无法前往海洋，她们只能回到了病院，只有那个幽灵留在了这里。第二天一早，河水突然干涸，而幽灵却在河床的下游发现了已经重新长回了尾巴的美人鱼，她浑身泥泞没法移动，于是幽灵便找来轮椅
将他推倒大海。可惜院长此时赶来，一脚油门将美人鱼撞飞。与此同时，精神病院内，为了防止女孩们再度逃走，保安用木板封死了门窗，可女孩们还是看到了美人鱼被运上了车。为了守住美人鱼的秘密，随后院长一刀解决了保安。女孩们吓坏了，他们知道院长不会放过任何一个活口，包括目睹一切的他们。幸好在保姆的指示下，他们逃了出去。院长顾不得去追，他最急迫的就是解剖美人鱼。他将美人鱼运到了码头，放到了自己的船上。眼看人鱼就要被解剖，保姆及时赶来，他到处翻找，终于在一扇暗门后发现了被挂在鱼钩上的美人鱼。院长赶来了，在争斗中却一时轻敌，被保姆一枪打中了手。美人鱼则将鱼钩放进了他的嘴巴里，让他也尝尝被钓的滋味。其他的女孩们也赶来，齐心协力把美人鱼从鱼钩上救了下来，他终于重获自由。这时院长再次醒来，他不准备放过一个碍事的女孩，一定要一网打尽。但美人鱼没丢下他们，他冲了回来，直接将院长带进了海底，用鱼尾将他勒到窒息。在船只沉没之前，美人鱼用鱼尾砸开了船壁，将大家救了出来。故事到此结束。